大家好，我是住在东京的方块。上一期我们聊了工作签证的事情，这一期我们来和大家说一下留学签证相关的内容比较长，我会在视频简介里放上每个章节的说明，大家点击相应的地方观看就好。这一期说明的流程是按照大家留学的流程来进行说明的，我也按照大家已经准备好留学，然后并且开始准备相应的工作的这个过程，来给大家一步一步进行说明。分别是留学前、赴日前、赴日后、留学中、毕业前、毕业后以及升学这些流程。在正式说留学签证之前，我们先来了解一下留学签证相关的一些限制。一，必须要有明确的目的和计划，也就是你是去学习语言还是去升学，也就是比如说读大学、读研究生的。二是要有足够的资金来支付留学费用，也就是存款证明和学费相关的，还有就是生活费相关的。三是必须要有良好的健康状况，这个的话查的不是很严，所以我们不需要去特别注意的讲。四是没有犯罪记录，犯罪记录这个的话和大多数人都是没有的，所以说这个也无需担心。接下来是留学签证所需要的一些资料。留学签证所需要的资料，一般材料是自开具之日起3个月内算是有效期。然后具体的资料的话，就是护照、照片，然后是完整的签证申请表、学校的录取通知书，然后是财力证明、医疗保险证明、行程安排保证书、学历证明、语言学校成绩证明、工作证明、其他相关材料。学校相关的证明的话，这个是由中介或者 DIY 的时候跟日本的学校进行联系，学校发给你一个录取通知书，你再拿那个录取通知书去申请签证。二是财力证明，这个是比较难的一点，存款证明和夫妇的收入证明等等。然后是比较难的，还有学历证明。学历证明的话，你需要去公证处，国内的话应该是学历网吧。然后是语言成绩证明，也就是最低要求，你需要达到 N5 或者 JCAS 的 F 级。然后是工作证明，也就是很多人已经是毕业了，但是现在他想要去留学，他其中已经工作了3到5年，甚至是5到6年等。这样的话，他就需要去开具一些他工作的证明，来证明他这几年是在干什么。还有其他相关材料的话，需要根据当时的实施情况来进行安排。所以说，如果有不懂的话，可以随时问我。我这边的话，现在能解释的也就只有这一些。在留学前，我们还需要了解一下留学主要花费是哪些。一是中介费，中介的话有中介费和没有中介费的中介，然后以及 DIY 留学。二是学费，也就是根据学校不同，学费也会不一样，一般是75万日元左右。根据我最新的了解，现在最高的语言学校学费是85万日元，有的学校支持分期，有的学校不支持分期。然后有的学校第一年是需要半年一交，有的是第2年开始可以进行3个月交一次，也就是1年4次。还有第3个就是住宿费，住宿费的话主要分为寮和自己出去出租，寮稍微贵一些，但是离学校比较近，方便上学。出租的话需要看你对你租房的要求。然后接下来是机票费，机票的话是随季节的波动和政治的波动进行变动的，比如说像疫情期间，那个时候的机票就非常的贵。最后一个是生活费，生活费主要包括了吃穿住行、手机、网络、家具等各种各样的费用。留学前，我们还需要来了解一下留学所花费的一些必要的花费所需要的具体金额。首先，我们来讲一下学费。按照第1年半年来算的话，我们需要准备35到40万元的等额人民币的学费。第二个是生活费，每一个月按照1万到2万日元左右来计算的话，少则准备3个月，多则准备6个月的生活费。第1个月的话，多准备一些，按照1.5到2.5万来计算就可以了。第3个是家具的费用，如果你是住的学校的寮的话，你可能需要准备像电饭煲、炒菜锅以及被子这些，因为一般的学生寮他都会为你准备了一些可以用的一些家具，比如说桌子、凳子以及床这些。但是像被子、还有炒菜锅、电饭煲这些属于私人用品，也就是单独一个人用的这种，它是不会进行准备的，需要自己自行购买。然后是机票费用，机票费用的话会随着政策波动，现在一般情况下的话是2000到5000左右来进行计算就可以了。然后是签证费用，如果你是通过收中介费的中介的话，那么中介费是看你所需要的中介的要求。如果你是
找的是不需要中介费的中介，也就是或者说是自己 DIY 的话，那么你只需要的必要费用的话，大概是1000左右，基本上可以全部搞定。工资费我记得我当年是200到300左右就搞定了，所以说这个的话看具体的地方，大家可以自己去看一下，1000多的话可能1500左右吧。存款证明的费用，这个看你是自己家如果有钱的话，去存款证明冻结一下的话，可能不需要花钱。但是如果你家里实在拿不出这个金额，那么你可以通过一些留学中介，他们会为你办理这个相应的存款证明，然后需要花费一定的手续费，是3000到6000左右。然后接下来我们来说一下总结吧。如果按照以上费用来计算的话，我们平均每个月所有的计算费用加起来的话，大概是40万日元加1000的机票加3000到50万日元加5000的机票加6000，也就是折合人民币的话是2.4万到3.6万人民币。然后按照这个来进行计算的话，我们还需要再进行一些保险的话，那就是2.8万到4.2万之间，这样子给自己留一个充足的一个冗余空间，可以方便自己来进行一些调整。估计看到总结，很多人都想的是，怎么可能会这么便宜？但是我可以很确切的告诉大家，确实可以这么便宜，因为我当年就是用这点价格自己来到了日本，然后一步步奋斗至今。不过当年因为没有经验，所以说我花费的钱多了一些，所以大家可以放心的来到日本，进行后面的毕业后的工作以及升学相关的一些事情。然后我们再来了解一下留学方式的一些优缺点。DIY 留学成本最低，不需要中介费，住宿方便等。但是缺点就是对日本不够了解的人，在选择学校的时候会非常的费时费力，住宿方面会被坑，准备材料阶段遇到问题非常的多。而且因为语言学校老师他针对的不只是你一个人，所以说在很多方面你会遇到，比如说像语言学校老师资源不及时等等各种各样的一些问题。然后是中介留学，中介留学的话就分为收费中介和不收费中介。收费中介的话和大家看的一样，公司做的很装潢大气，人员的话也是辅助的很及时，材料要求很严格，然后各种活动和广告非常多，甚至有的时候他们会请一些日本相关的人来进行演讲。但是的话，说实在也就那样，也就是在辅助和改观方面感觉非常好，实际上留学方面至少对于日本留学方面来说没有什么太大的作用。然后是不收费的中介，不收费的中介多为网上形式，然后是1对多的辅助，还有是可以有的中介的话，他们是可以帮忙办理存款证明的。然后他们和收费中介比的最好的好处是什么呢？他们的通过率会比较高，因为辅导你的老师他的奖金还有工资都是你通过以后，他们才能得到更高的奖金和工资。而收费中介的话，你交了中介费以后，他们就已经得到了奖金和工资，也就是说把你忽悠了。至于能不能通过，那是看你自己本人的材料问题，你能不能，他们就已经得到了这个你交的中介费的一部分来作为他们的奖金和工资了。所以说我自己的个人建议是推荐去找不收费的中介，至少现在这种中介是主流形式，除非以后有变化的话我会继续更新。接下来是付之前，我们在去日本之前需要一些准备什么东西呢？我这给大家稍微总结了一下，比如说留学期间你需要准备的一些，就是说在坐飞机之前你需要准备一些东西，比如说你的录取通知书、上路许可等等一些相关的一些日本在入海关时所必须要查的一些纸资料。如果没有纸质资料的话，你们可以去通过在手机里面下载一些电子档资料，那样子的话他们查的时候你也不会因为拿不出资料而在那里干等一些时间。第二个是手机里记得装上谷歌地图、谷歌翻译等一些东西。谷歌地图和谷歌翻译在日本是非常好用的，谷歌翻译也翻译的非常准，所以说大家可以很方便的去用这2个软件。然后是境外流量卡，一般购买7天左右就可以了。其他的话我觉得是没有必要的，因为移动 WiFi 的话，也就是境外移动 WiFi 是需要你回国的时候还，如果你在一出来就可能1-2年回不回去的话，那么就没有必要去买这个移动 WiFi 了。然后是准备好合适的旅行箱，一般我推荐是2个24寸的旅行箱，这是非常不错的。
然后是再带一些土特产方面的一些，比如说你想要吃的一些零食什么的，可以带一些。但是的话，请不要带肉类或者种子类的东西，这些东西很容易被查，被查到的话会被扣的，那你就白带了。然后是准备一张 Visa、Mastercard 或者 JCB 的国际标志的信用卡。接下来是机票，机票一定要记得提早查看机票的状况以及购买机票，不然的话你可能会错过去日本的时间，或者说因为买不到合适的机票而导致自己的一些行李拿不到，不好拿的问题。然后是通知，机票购买好以后，你要记得及时的通知帮你办理那个留学的中介或者是老师，他们可以安排接机。接机的费用的话需要1万日元左右。如果你自己能够去的话，那可以不用花。当然，如果去不知道怎么坐电车等方面的话，我的建议还是接机。1万块钱虽然有点贵，但是的话还是挺方便的。至少老师会帮你提些行李什么的，会帮你减轻一些劳累啊，还有让你更好的你早一步到达宿舍去休息一下，缓冲一下那个坐飞机的一些劳累感。所以说我推荐大家是准备一个1万日元左右的那个接机费用给老师，这是很不错的。接下来我们来聊一下赴日后你会先要去做哪些事情，方便你以后怎么节约生活成本相关的一些。首先呢是通过谷歌地图对周边环境进行走访，主要是寻找百元店、超市、中古家居、便利店等相关的一些重要的一些跟你生活必须有相关的一些地方。你可以在这里购买米油盐、电饭煲、炒菜锅等，还有蔬菜、水果和肉类。以及最重要的一个，你必须去寻找到你周围的超市的各类食品的打折时间，一般是下午4点到8点，那样子的话你可以节约更多的钱。第二个是想吃你家乡味道的，你在地图上搜索中华物产，然后寻找最近的物产店去购买各种物产。东京的物产店是非常多的，所以说大家可以安心的去找一下。然后是下载各类兼职的 APP，比如像Tanwork、白头，然后 Manabin 的这版小春网、日本招聘网等，还有派遣类的工作 APP。不过这类的话，前期不太推荐，因为你刚来日本，对日本的交通还有一些习惯不太熟悉，所以说可能会造成迟到甚至是冒犯的。这个的话是比较推荐后期，工资也比较高。然后就是日本的话是主要这3个，前面3个就是 Tanwork、白头路Manabin 的这版。小春网和日本招聘网是日本华人居多，你可以去上面找到一些，比如像中华料理店的一些招聘这里相关的。然后是兼职工资，一般是950日元到1100日元之间为比较多的，也就是我们经常看见的像洗碗这类工资，还有服务员的。现在的话是990日元左右为最低。然后是上学时间的话是你可以每周合法工作28小时，在放假时间是每周可以合法工作40小时，也就是你每周可以兼职收入在上学时间是2.8万日元左右，在放假时间是4万日元左右每周。然后是兼职的行业的话，这里差不多就是大家所熟悉的。然后我比较推荐的是便利类这类，便利店的话，它虽然是起始工资比较低，但是它几乎是每个月的时间就会上涨一次工资。像我当年我从刚进便利店的时候，900日元的每小时的工资，后面等到1年后我辞职的时候，我已经是1200日元每小时的工资了。然后是餐馆，工资的话基本上差不多，1000到1200都有，也就是像做服务员或者是洗碗之类。工厂的话是晚上的活居多，所以说工资也会偏高，因为它会增加25%左右的工资。这药妆店的工资可以说是最轻松也最好赚的，当然对日语要求能力非常的高，1500到2000左右。其他的话差不多在1000左右的工资，这是给大家的基本的参考。具体相关的还是得看大家自己怎么去，就是你工作的地方的一些要求吧。然后跟大家说一下，在非长期类兼职里面的一些比较特殊的，只能够在华人圈里面存在的一些特殊的一些兼职吧，可以这么说。排队购物、网上购物、实体预约、搬家派遣以及临时派遣，这些的话都是在那个手机微信群能收到。这个需要你来到日本以后，然后去接触各种各样的华人，然后问他们一下
在华人圈里面，然后有什么华人圈没有，里面会偶尔会发布一些这种类似的工作。然后是排队购物的意思就是去某个特定的地点排队，然后抢一些号码，去合法的购买一些商品。网上购物就是去网上买商品，然后是预约这类的情况。手机预约的话和前面的差不多，不过主要是集中在手机品牌，比如说像 iPhone 啊这些相关的。然后是搬家派遣也是有的，这个是一般情况下通过派遣公司，但是华人的话他们会通过在微信群里面发布一些消息，进行一些工作相关的一些发布，所以说你就可以去应聘。不过这个是看运气，如果离得近的话你可以去一下，如果离得远的话你可能去不了了。临时派遣也是一样的，也是看一些雇主的要求，主要是在微信群的。接下来就说到大家一些比较关心的问题了，比如说毕业前你需要日语达到什么水平？我的推荐的话，理工科最少拿下 N2，文科最少拿下 N1。如果是文科类你有条件的话，你最好再拿下一些商务日语测试，那样子的话，你在找工作方面能够有更好的条件。然后出勤率我推荐一定要保证在85%以上，这样的话你就在续签证的时候你会有更好的条件，基本上也就不会卡你，只要找到工作就不会卡你。如果说你的出勤率不够好的话，你还要提交一些说明，甚至是会被拒签，这个是非常不推荐的。兼职，语言学校的费用的话，兼职基本上可以满足。按照一个月的来算的话，一个月大概是10到12万日元左右，可以得到兼职工资。每年的话是120万到140万之间，这样子的一个总的收入。除去学费70万，住房费40万的话，每个月生活最低1万来算的话，给大家来个算总结吧。就是学费每年是70到80万，然后是36万到48万的房租费，12万到24万的生活费，就4万到12万的手机花费等等。这些的话也就是大概是122万到170万日元之间。大家可能觉得，这不是很贵吗？但实际上，你不要忘了，你前面已经对自己的半年的生活费、学费进行一些投入了，也就是说，你已经首先投入了50万到70万日元，也就是说，你下一年，你同时你是按照这个来算的话，你的花费，第一年花费实际上是要减去这个50万到70万，也就是你实际的第一年花费，在日本的收入花费的话是72万到100万日元之间，然后你会有48万到70万日元之间的盈余给下一年进行一个轮回。这样的话本来是不够，但是因为你前面准备的多了，所以说就开始够。所以说我的推荐是，前期你准备的越充足，你后期就压力就越小。基本上到上班为止，你的物质基本上都是没有任何问题的，只是比较苦而已。再之后是毕业后，毕业后的话一般有2个选择，一个是就职，二个是升学。当然有一些语言比较好的学生，他们选择在没有毕业就直接找到工作以后，就可以进行一个试验，相当于是提前结束日语学校的学习的流程，然后进入工作，这个也是有的。这个就看你对于这些怎么看待了。就职的话，就是按照基本的途径去寻找工作，也就是通过麦那边、英地的小春网和日本招聘网等去找到一些全职类工作。然后是升学，升学的话，大部分学校第一年都不允许分期，所以说第一年的学费是比较坑的一个东西。然后是，所以信用卡的话，在这个时候就是另外一个作用，那就是可以预借现金，把现金通过信用卡从国外取出来，然后再进行分期的。如果可以分期的话，当然的话，如果不能够分期的话，那么就还是从家里面，或者说请国内的人帮你把这个现金，把这个钱给刷现，也就是套现，把它套出来，然后变成再分期，那样子的话，你就可以大大的减轻你交学费的压力。还有另外一种就是很多人实际上是已经在国内，最近的话可能说是已经没办法进行生活了，而且出来过后也不决定再回去了，那么你就把国内的现金全换成日元的话，那样子的话你是肯定能够足够你交这个升学以后的升学学校费用的。然后就是升学相关的，国立、公立以及部分私立大学，他们需要你有留学生考试的成绩。留学生考试的话，这个语言学校也会进行相应的
一些普及，还有帮你申请考试，这个所以不需要太过于在意，只是你可以在来日本以后，你如果是奔着升学为目的的话，可以提早去书店把留学生考试相关的一些题目买来进行习惯。然后是面试，面试的话需要西装，所以需要提前进行购买。然后是专门学校专门学校的话，他们主要是日语成绩就可以了，一般是 N2 到 N1 左右，理工科的话 N2 左右就可以直接上了。大学院的话，也就是国内的研究生，报名费和上面相似，有直升和报考，这个我们以后会再做一期。然后费用的话是每一个学校，无论是专门学校、大学院还是国内公立以及私立大学，你选择一个学校的报名费用是1.5到3万日元之间。一间学校的报名费，也就是你选择这个学校，你把你的材料递交过去过后，你会需要一个1.5到3万日元的那个报名费用。这个的话可能比较高，但是的话也是必须的费用之一，所以推荐大家给自己留一些充足的预算，选择的学校在3到6个之间，这样的话免得因为选择学校不足而导致落选。好了，这期留学签证相关的事情我就讲到这里了，因为里面还有一些比较麻烦的一些东西，可能需要你们过来以后遇到了以后，你们才有可能会知道会遇到什么问题。所以说，我现在只能做一些笼统的讲了，给大家普及。这一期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如果对大家有帮助的话，欢迎点赞和分享，谢谢。